来自南台湾三关学研的代表，上午主持伫南台科技大学，将进行第4届食品安全论坛。根据了解，该校成者市府卫生局的计划，对食品安全风险管理、法律甲业者自主管理等每一届拢设定无同的主题。伫今年，就希望业者将食品安全的观念内化成一种企业文化，让消费者拢会当安心。今天是第4届南台湾食安论坛的一个的日期了啊。那我们卫生局在台南市政府是非常注重食安这个议题，所以我们跟南台科技大学做一个长期的合作。那在每一届的这个南台湾食安论坛都是由我们卫生局跟南台科技大学一起来主办。那么邀请所有的食品业者还有专家学者一起来做经验的分享，并且希望透过这种内化的力量，让食品安全成为一个文化，让我们的食品业者能够把这些文化深入到我们的一个日常行为中，也能保障我们市民的安全。对此，南台科技大学为了增进社会责任，嘛持续到哩专业的资源，除了营销台南好食的形象，会当用心交配，也规划网络美食地图。过去以来大家对吃都非常的重视它的安全问题。那我们刚好这样一个机会来承办台南市食安计划，从业者到这个中间的生意人，到我们这个消费者我们都建立一套非常完整的自主管理跟这个网络地图，来让我们的民众了解我们台南市食安做的情况，跟哪边有美食又安全又优良的这些厂商的地图位置。今年该食品安全论坛主办单位嘛，期待伫提升食安管理的同时，有更较侪共识诞生，共同维护台南美食之都的名声。台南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